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红尘解说三国杀》。本期我们看打工专辑啊，不多谈，擦擦擦，第一盘《红尘打工记》黑泽东。我们看一下这盘时间比较长，我这边是直接八步就串起来了。我们看一下主角给了一个老诸葛关羽啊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是一个几号位？三号位。主视角 ID 是旱鸭子啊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这边都是二档的节奏啊。这个五号位也是拆一下这个一号位啊。看一下这个六号位也是直接就这么过了。看一下这边七号位直接出个貂蝉，是不是觉得很风骚啊？果断抢个手链，就是这么屌啊。好吧，这个貂蝉果断是我玩的啊。我表示啊，平时打游戏就是爱打工，你怎么着吧？你怎么着吧？你怎么着吧？是吧？这个打工挂个闪电，这都是可以有的。激情搞起啊，逮人猛推啊。这基本上就是我打国战模式啊，这个大家表示你除了激情锁链还会干什么呢？大家表示都鄙视了吗？啊，都不怒啊。好的，然后看一下这边这个扎拳就是被对家给决斗死了。看一下这边这个六号位直接拍个南蛮，南蛮话也是打直接打这个荀彧，然后这荀彧被大家猛推吗？我表示直接来一个杀啊，结果杀出一个真机，好吧，他表示倾国无压力，然后这闪电直接喷起来，直接喷死这真机，敢不敢？好的，天下大事，果不其然，说喷就喷，来出一个教主，直接喷一下，然后这教主啊，这个真机就死了啊。然后这边是直接激情来一发啊，不错啊。然后这边这个教主表示爆出一个旁人，也是激情的怒气爆发。然后再来一个雷霆红旗，再来一个兄弟之造化。然后吕布表示打工快乐。然后这边是激情的教主要被带走。然后这边吕布表示还有桃还能顶啊。然后表示接着关心，然后这边给这个吕布啊，没有关心，没有跳出来，直接给这吕布贴个乐啊。好的，然后我们下家直接把这个庞神给带走了。那这个吕布表示接着打工啊，是吧？当然这一盘被乐了，没法打工，下一盘不被乐的时候接着出来打工啊。好的，我们表示进行开展南蛮，然后这个点位就被我们给收了，我们是进行了出杀，杀我们下家。我们下家表示直接装好装备啊。话说全场就吕布一个人亮了，给你喝个东，然后吕布这被 K 了，我们表示捞一捞啊。让这个吕布接着打工是吧？这个不要吕布死这么快，死这么快我们好。这个他就算我们想让他打工也没法打。好的，我们看出一个辽臣，我们这直接把这桃给派出去，然后免得让这桃被里面辽臣给拿走了。然后这边辽臣也是直接收了这吕布，好吧？这个打工的吕布同学终于去了。然后我们几个猥琐男之间啊互相 PK 是这样的。好的，然后我们这边是直接啊逮两人猛 K， 看一下这边那个辽臣表示啊，果然是逮着我们 K 不动，我们有空城不虚啊。然后这边大权也不敢搞我，我们是接着再出杀啊。好的，把这个死蚂蚁打死了，然后这是接着挂个闪电过。死蚂蚁以为自己有个鱼神就能防御到我们的进攻吗？开玩笑，这五神这个技能可不是吃素的。好的，然后这个闪电也是没有喷死这个鹿神了，激情啊。好的，我们是激情的再来。好，然后这个鹿神该出一张杀，这就出一张杀。鹿神表示我接着出杀杀我们的，那我们表示有闪，我们这个闪电肯定是劈不中我们的。这鹿神表示呵呵，我直接封神神域，怒将你做人啊。然后这游戏这就结束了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啊吴国打工啊。看一下这盘主视角 ID 是邓杯啊，我们是一个六二号位，擦擦擦。然后袁绍表示我要打工，我们是一个高派表示呵呵呵呵呵呵呵，老板在此啊，打工的现在着急，然后这是接着在射啊，然后死蚂蚁来了，然后袁绍表示就算要死蚂蚁，我还是接着在射，然后就是进行代射，然后把这五炮给射了，没死，然后没有人被射死，然后袁绍表示呵呵呵呵呵呵，然后面试刷牌啊，然后一个大主杀先被死蚂蚁带走，然后死蚂蚁表示呵呵呵没有逃死了。啊，然后这死蚂蚁居然一个九炮都没有，这也天穷了吧？好吧，我们也是接着刷牌，然后给自己去牌，然后装个装备过了啊。好的，这个状态还是不错。你看一下我们的下家也是接着吃怒吃两个桃，看一下这个四号也是激情的啊，装装备，装装备再出杀一砸啊，不错不错。看一下这个五号位也是出个大条，然后这边是刷牌啊，然后接着再出一张杀，把这没打死，加上出个南蛮也行啊。看一下把上边打死了，好的，打死一个赵云还是不错的。赵云表示是吧，这意外的就被打死，给你磕中，然后这一个挣扎，果然这个贾诩还是死了，虽然他是貂蝉贾诩，但还是死了。但还是死了，但还是死了，死了你就是吧，就死了，然后你就毛都干不了了。我们也是出张渣，拆个万箭啊，进行开起来，然后这边他们啊，曹总表示我喜，那这边大侠表示我乐啊，李香香表示我结阴，好的，然后这个大吴国就是这么轻松的获胜了啊。我们为什么能这么轻松的获胜啊？主要也是要感谢袁绍，袁绍也是帮我们把这个场地打理的差不多，然后我们也是在他的基础上，我们场地稍微打一打，然后这轻松的这就赢了是吧？我们也是接着再出杀，好的，当然也先刷刷牌，然后再出张杀，然后接着再夺，好的，然后把吴国拆拆一拆，看看李香香是进行再刷起来啊，再来一刀啊！这曹总表示那就去吧，反正这个也是打不过，好的，然后这个游戏这就结束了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泰尔茨香香啊，等这双头打工，看一下我们这盘是什么样的节奏啊？看一下主视角 ID 是落叶散满地，我们是一个三号位。火攻，
这边看一下一号位是机型的怒火光自己，看一下这个二号位也是机型的怒装，两个装备，我们的话也是装个装备开南门打出一个菊花哥，然后我要开出万剑吗？开出万剑还是算了，这个还是不敢开的，怕被菊花哥刚裂，怕被这锅尖疯狂卖血，那我们就走了。然后这边这个菊花哥他老对着一个藤甲猛烧不动啊，好吧。然后菊花哥表示没有桃儿也是非常的蛋疼啊，把这个牌就这么留着，这么坑爹留把。然后这个土蚂蚁这个下蹲，然后这个魏国这么多啊，有人要打工，我就问你敢不敢出来一个打工机？啊，这个七少表示这就被干死了啊，不要这样子啊啊啊！好吧，看一下这边那个夏侯渊也是接着在补刀怒杀的五号位啊，不错啊，不错啊。然后看一下这边这个七号也是直接过了，这个节奏的话也是非常的不激情，不激情，不激情。好的，看一下这边那个一号也是直接北方面，然后这边的曹植表示呵呵呵呵，大魏国，然后这边是激情带过来，然后这边是，好吧，来一刀。那我们的话也是接着出张啊，装个装备，我操，我们就只装了个装备吧。然后这个恐龙表示和和和和和和，这是能这么猥琐的出来了吗？然后这边差点被双神兔打成狗了。然后人出个小胖表示我要放权这。恐龙，你不要告诉我让我放权这恐龙，你不要让我告诉我让我放权这恐龙啊！好吧，这小胖林肯自己出杀，然后这个大双头直接出来了，然后接着杀这死蚂蚁，然后这边待会儿肯定要河北上将了，这边这一发他没有河北啊，不明觉厉啊！如果是我直接河北，看能不能砸死一个什么人，比如说砸死李彪，可能还是很有可能的。好的，然后这边这个郭嘉尔是接着在呀，装装备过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姚晨，他也是接着在偷起来啊。好吧，拖起来，然后这边是直接把刀弄了，但是这边那个双头好像没法打工了，我靠，这么点牌，你说他让他怎么打工啊？然后这边恐龙表示，哎，恐龙死了，他，不要死那么快，我靠，好歹抵一抵再死了，我靠，这个喝不动，我们也是抓牌把这桃丢掉啊，我们表示残留着，我们也是拼点，慌张，杀，闪，啊，顶着压力把这死蚂蚁杀死，九杀，好的，死蚂蚁死啊，死蚂蚁果然太年轻，是吧？这个有闪你就闪了，呵呵啊，然后这边也是大吃两个桃啊，我们最后再开一个万剑。看能不能收掉这个死蚂蚁啊，然后这死蚂蚁表示猛顶，然后这死蚂蚁木有摸到这桃，然后这死蚂蚁就还活着啊啊啊啊啊，擦擦擦擦擦，这个双头你打打杀杀不激情，不激情，然后这边这个夏侯渊也是激情的再开起来，这双头表示我拿一个铁锁啊，是黑的也可以当黑的用，万一是吧，待会儿判断一个红的啊，判断一个黑的，我再把这个铁锁给用掉，是吧？这个碰到一个红的，我就直接当双头牌用。好的，河北，河北，好的，在河北，好的，死了。然后跟这个辽河在河北啊，我们要被辽河啊给住啊。好的，双头打工快乐啊，祝你快乐啊。好的，然后这个双头表示不玩了啊，是吧？咱先过一过，然后这边看一下，他们也是疯狂的搞我们啊，这个咱们很伤，这边还饿，还贴兵，还贴兵，我操，这个兵还没有贴过，我操，我操。这个双头你直接河北把这锅尖带走得了，这个慢血流后期很麻烦的啊，还接着开个万剑，好的，然后这边先把小胖给杀死了，他表示有黑沙杀不了鱼神，这里喝不动，好吧，然后这锅尖是接着带刷起来，刷不动，我们看这个拼点，好的啊，拼不动我们就吃个桃过了，我们看这里面这个双头也是尽情的吃个桃过了，然后这锅尖也是尽情的摸牌，然后也是哎出杀，接着杀这个袭击敌后截下粮车啊，接着杀双头，我擦擦擦，我们也是接着拼点啊，就这么过了。话说这个后期的话，就这么乱打游戏，这个可以的。前期的话，这次让我们打工了，是吧？这个我们就表示啊，干倒一个双头，这个来还是非常轻松点。我们不能让他去爆，他一去爆起来，这个就不好说了啊。我们是接着再出杀，然后这边也是该拼点就叫拼点啊，该不拼点就不拼点，是吧？这个不要无脑乱拼，好的，接着拼点，好的，这火杀，待会儿留点直接砸死他啊。好的，然后这边他随便出杀，我们也是随便闪闪，然后这边是一个红，然后再走他，然后这边直接拼点，然后这边出杀，打死这边，然后发现这游戏这就结束了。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喜闻乐见的魏国打工啊。看一下我们选择了一个袁绍庞神啊，话说这盘为什么我们能赢啊，你知道我要说什么啊，因为我们选择了一个庞神，看一下到底是哪位主视角啊选择了一个庞神呢啊，这位主视角表示封 Alex 啊，
这个是方同学吗？啊，不知道啊。看一下，我们是一个五号位，然后我们表示进行了双排啊，然后开这个乱箭，然后打出一个小蚂蚁，打出一个七哨，表示一个大放牛。我们看是接着疯狂的港牌，然后别人过来看一下，我们下家也是进行了一个大撸，一个大撸，好东西要靠，好东西要靠，这么多好牌啊，这个太爽了啊！然后看一下这边那个三号位也是进行了怒顺手啊，就这么过来。然后这边恐龙也是进行了翻牌啊。然后这边那个大送牌不送给我们，这个表示很不爽。我们装了新装备，然后接着杀司马大师表示战斗大师这里不得动。然后夏侯渊表示哈哈哈哈，战斗大师是吧？果断直接带你走。然后那个大师估计是两张卡的，怎么着啊？这个连个闪都没有，不必这么穷啊！然后那边九杀杀出一个郭嘉，大卫国表示哈哈哈哈哈哈。太爽了，然后那颜良表示我也很爽，只有一个大嘴叉，好吧。这边那个徐玉表示呵呵呵呵，两张闪顶得住。然后这个郭嘉是大洛神，小白表示我改，好的。他们一波大爆发，这边肯定要带走这大师啊，好的，接着再爆发，接着再出杀，然后大师还顶得住，我们表示有杀真顶。然后跟那个丧心病狂的郭嘉疯狂的出了一个，然后这吕布表示河北上将死了啊，然后就是接着再来啊，接着再开个大啊。然后这死麦表示我也顶得住，然后接着再出杀杀杀杀不动这个恐龙啊，这个装孙子装了一下，这个竟然让这 boss 干不倒他，这里磕东。然后看着这大师他接着在一个大撸啊，是吧？那就是这么爽啊。然后就是接着撸起来，好的，我们是撸倒一手桃，爽啊爽啊爽啊！哎，我现在只能用这么几个词来形容我现在感受啊，那就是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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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我们也不救了啊，那去吧。然后待会儿直接射起来，把那个射死。然后大师表示哥，我先把这鱼给打死。然后接着再把这死蚂蚁打死，好吧，这个游戏这就结束了。那这贴个六啊，没有六，那这听上表示我直接带走这大师。这大师这么麻烦，能不带走吗？然后大师八成这就去了，我们肯定是不会捞这大师的啊。这个当然可以考虑捞一捞，这个把这龙头去给收了啊。但是现在一看，我这个徐驾驶一个 AK， 这还捞个四角炮，然后这给我们翻过来，我们表示无所谓，无所谓啊。当然这个桃园还是有所谓的，还能给他打一个啊。好的，好的，你没有杀，我们还有很多酒儿啊。好的。出来一个袁绍，出来一个庞神，吓尿了吧？再来一刀，两个桃，开始你。然后这个七少这就被我们给开成狗了，好吧？大师你太好了，帮我们打工啊，我们非常的开心啊。这个给你点赞，给你点赞。如果有点赞的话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啊，又见打工皇帝啊。看来这盘袁绍表示呵呵呵呵啊，上一盘被别人打工，这盘要给魏国打工，好吧？这个。然后袁绍表示直接蹦跶出一个一号位，直接给六号位打中，然后进行开门剑啊！然后袁绍也是憋不住了，开始射啊！然后接着再射，然后便是接着再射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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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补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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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把这个马腾给射死了。然后香香被射死了，然后看一下还有谁被射死了，然后那个大把这个月英也被射死了，然后看一下那袁绍是射不动了，然后这边那个皮少也是直接呵呵啊，把这个袁绍给打死啊。这个游戏这就结束了，好吧，我承认这个游戏确实很蛋疼，但这个游戏就是满足气儿，直接补刀啊，直接死了啊。然后袁绍表示我他妈想投降，但是没法投降，这里喝得动。好的，我们也是接着再补刀带走这袁绍，看看能不能带我们回合，直接带走。好的，我们表示直接夏侯渊神速带走他啊，不需要多想。我擦，郭嘉你个变态，我操，捞个毛线，郭嘉这傻逼，我靠，不看啊，这货啊不多寒啊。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啊黄盖打工。看一下，我们选择了一个郭嘉曹丕啊，不是啊 ，ID 是刀哥啊。我们是一个二号位，看一下这边黄盖表示大 buff 一波带，激情开起来，我们肯定是不敢亮，敢亮出来这黄盖分分钟带我们走啊。我们不亮，我们不卖，怎么着吧？然后你去死吧，你死了以后，我们再把这个牌拿过来，好的，拿过来，好的，拿过来，然后把这牌，我操你个，这货就送牌，我靠，也忒好了，我靠。然后我们下家表示曹丕发了大财，这果不全都是这个结的。然后我们接着再收啊，这马超，然后接着再顶住，好的，这边那个大放啊，大雷公想带我们走，说我们表示再起个 AK 突突突啊，好的，这人就杀，这人就杀，杀死一个算一个，是吧？这个又杀了一个香香，然后就接着再来，好的，随便刘备啊，接着再来，好的，随便在我们的下家里打死了，又打死了刘备，然后接着再来，好的，然后大山又死了，然后我们接着再来一刀，好的，这熊太又死了，然后发现这游戏这就结束了啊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是一个。好吧，我承认这些局的节奏都是非常的快，有没有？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曹总辽神啊。看一下这盘主视角 ID 是三木林森啊，我们是一个
三号位，然后这一号位是直接怒喷底上家，然后装个装备。我们看这个二号位是进行的怒气硬豪，看一下这个那个三号位是进行的怒装，两个装备这就过了啊。四号位的话是直接顺我们表示打一个无懈，看一下这个五号位是进行的装装备，接上。打完入侵杀。六号位开了一个南蛮，我们表示有存假区，然后这个哎，听说有很多 A 呀、啊。啊，袁绍表示没有很多 A， 我来开啊，然后这是进行开始了。然后我们的藤甲表示零加六号，然后袁绍表示开始打，开始开始了。我军下大事，甄姬这个被雷死了。太极生两仪。好吧，袁绍表示我现在开啊，就是表示他们肯定是他的效果也没有闪了啊。然后袁绍表示我现在再开一个大，然后这是接着开，还可以再开啊。好的，然后接着再开啊，开吧开吧，然后连打死了一个几零，好吧，袁绍表示悲剧，然后又打死刘禅，袁绍表示大悲剧啊，大悲剧，超级悲剧，好的，然后就打死一个大师，然后袁绍表示呵呵，这毛着不是，也没有一张沙什么的，这是喷不动，如果有一张沙直接把甄姬收了，那该多好，是吧？但是没有那么好。好的，我们表示呵呵啊，直接出来怒收了怒碰牌，然后一个大嘴杀，先打给了袁绍啊，好的，然后再慢慢虐，慢慢虐，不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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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跟这个刘备也是大分牌，跟这貂蝉分起来来来。啊，他不来我们，然后这个甄姬是把这刘备的让妈给我们，好的，我们待会儿就可以砸人的结果啊。然后这边一个离间，但是我们表示无压力，我们把甄姬给捞起来，甄姬摆将没有错误是吧？如果他摆将把坑爹的话，那我们就呵呵了啊。好的，我们直接给死刀，好的，逆给这个小布哥来一发，然后给他切个乐，小布哥表示呵呵呵呵呵呵啊。然后甄姬也是接了大洛神，然后也是直接啊摸牌，然后也是直接。铁索连环一个大雷杀，然后果断带过小哥哥，然后这边接着开一个大决斗，然后接着再出杀，果断把这女巫给杀死了，哎，然后游戏就结束了，好吧，然后我们又赢了啊，好吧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神一样的剧本啊，袁绍又打工啊，话说打工的最多的一般是什么？袁绍、黄盖还有激情流啊，就像我这种激情一波出来，然后要么带人走，要么自己打工，就是这么的节奏。然后我们挂了一个藤甲，袁绍的是再射再射啊。我们挂了一个藤甲，袁绍的是再射再射，好吧，袁绍射死了很多人，但是射不死我们的藤甲。然后袁绍接着再射，好吧，然后袁绍表示还要接着再射，死谁？好的，射死一个扎拳，然后袁绍表示我，哎，看一下这边这个五号顶得住，六号表示我也顶得住，然后这个袁绍表示我还要接着再射，弓箭手，好的，然后又射死了一个少主，然后接着再射，又射死了一个李牧，好吧，然后袁绍这么个状态，我们表示呵呵，你的计谋被杀，带走他，不要吃桃做多余的动作，这个我们强调一种简洁啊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是一个大嘴贾诩怒打工啊。看一下，我们知道这盘大嘴又要打工，所以我们果断选择了一个蜀国，然后便是激情的怒气两张杀，这就过了。我们表示桃是好东西，不能弃。好的，大嘴在哪里？呼唤大嘴，没有大嘴。然后这边那个五号位表示大嘴不是，他是他。然后怒装三个装备，六号位表示我也不是大嘴。看一下这七号位啊，还不是啊。贾诩这是大嘴啊，贾诩表示直接激情先开大。我操，你不会先开个大吗？你说说说说说说啊，你应该先开个大的好。然后这会儿终于知道要开大，你吹不吹？然后连袁绍的时候，他接着在射，然后黑毛就张成狗，我靠！然后直接是把这死麦收了，我靠！然后袁绍也是接着在射，啊，又开了一个黄豆，我靠！然后袁绍是接着在开完电，然后也是直接着补刀大带走一大师啊！然后我们也是接着出来，火焰有火攻，怒带走这个袁绍，然后发现哎，这游戏还没结束啊！然后也是接着在吃桃，然后这边那个黄忠直接出来来一张杀，直接带走这老头，然后老头表示自己死了。啊，然后我们这就赢了，我靠！这盘为什么能赢？主要也是感谢这袁绍打工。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吕布貂蝉打工啊。看一下这盘主角 ID 是怒气恩多沙啊。然后我们哎，关一战直接出来了，也要打工啊。这个爆发流都爱打工啊，这个没爆成功就是打工啊。这个就是这么悲剧啊！就一般来说，这个爆发，啊，这个具体手量一般都是我，就是那个。好的，然后这个关羽是接着带飞杀，杀出一个周泰，周泰表示还不够，然后这边接着带点杀。张辉在这，他还不够啊！这货真的不是我玩那么好，这个应该不是我的 ID， 我从来没有用过这么蛋疼的 ID。然后这边这个周泰表示爆不成绩啊，然后这个关羽战可能要逃跑神技了。这个撤路撤服大家懂的，这个爽完一发大家都溜了，呵呵，不动啊。
好的，然后我们哎这边出个黄盖，出现代理关系带走了，这关系代表是对标被去了吗？然后面是现在刷起来，哎打出一个邓按，代表是我能投钱，我还能顶一顶，然后这边这个黄盖是接着在刷牌，然后这冰封是大双杀，好的能杀一个是一个，但是好像杀不动啊啊，好的，然后看一下，哎黄盖是把自己杀死了，这个关系代表是我还能顶住，看到没有，已经都死了，我还活着，我还活着啊，然后关系代表是呵被种田的给打倒了，呵呵。好吧，这年头这个事情也是不常见的，我靠。好的，看一下这边那个李典也出来了啊，这个魏国看起来很风骚的样子啊，表示要接着这节奏了，是吧？这个刚才是最开始的时候以为是关一代的蜀国节奏，后来你们以为是吴国的周泰跟黄盖的节奏，后来又以为是李典的节奏吧？这个节奏到底是谁的节奏也不知道啊，最后才知道原来是群雄的节奏。我们也是接着再出杀，然后接着再开个南门，还能打死。好的，这边还没打死，我们接着再开个南门，然后是接着再打死。大师啊，小僵尸猴这就被打死了，一个农种田的农民也被打死了，我们接着再火攻，再带到这离点，好的，然后这边再带到一个离线的啊，好吧，这游戏不要这么简单的，然后这边离线的也是直接大起牌，看这恐龙也是接着顺手啊，然后搞杀啊，直接打一刀，我们待会儿再打一刀，这游戏这就结束了，好吧，这个死蚂蚁表示呵呵，要不是我离线，你以为你能赢吗？啊，确实如果他在的话我们可能还赢不了，但是一个比较关键问题就是他不在是吧，那有什么办法呢？哎是吧，我们接着看下一盘，是一个袁绍为大蜀国打工的，看一下这盘主持角 ID 是双云物语啊，我们是一个三号位啊，然后这边的一号也是直接离开神迹去了好多牌，看一下这个二号也是直接看了他，然后弃了一个过差啊，你们俩是一伙的，嗯，我懂了啊，然后我再顺他，甭管他是什么，直接顺他一把再说啊。然后那个出不出杀得要考虑考虑，得要考虑考虑。然后我们下件是激情的怒开一个南门，南门的话也是谁都没打出来啊，喝东。然后这边表示没有一个卖血流，然后五号也是接着刷牌气场过，然后袁绍也是激情的怒开乱击开起来，雷公助我。雷死这千号吗？没有雷死啊，然后我们表示接着顶着路啊，然后看一下这袁绍是现在开射啊，然后这贾诩表示木有闪啦啦啦，好吧，这袁绍表示我还要再射啊，既然选择了射那就风雨兼程的射啊，啊那个最近死了一个汪国真，好像有一句什么诗就是这么说来着啊，不知道是到底怎么回事啊，反正我也不是什么文艺青年，不太懂这些啊，然后贾诩是直接补刀啊，带领着这个小猪哥，然后跟那个贾诩表示呵呵啊，果断清场就是这么简单吗？果断三个群雄就是这么霸气吗？果断坐在对面的三家就很屌吗？好的，我们表示不服气，要带走他们啊！这边那个大臣也不服气，直接一个决斗。好的，这边这个教主死了吧？应该啊，袁绍有一桃啊，但是我知道他不会再有桃，我们也是直接啊出来再起开个南门啊，教主死了吧？啊，教主死了，我们收了三张牌，然后接着再火攻怒带走这贾诩，好的，死了吧？啊，果断这贾诩也死了，我们也是接着带火攻，接着带九杀，果断把这扎群也带走啊。然后这边也是接着带火，开个桃园，然后给我们下家开个乐。啊，我们下家表示这就大气牌，然后这边这个五号也是给我们抽一抽，然后这辽神表示啊抽到一桃啊，呵呵啊，然后拆了我们的武器，然后这袁绍也是憋一憋啊，这会儿是吧，这个憋一憋啊。不要那么激情啊，他先拆了一个藤甲为以后的射乱射啊做准备啊，然后这边要出一个四血的丑男啊，又是四血又是两条命，这个看起来非常屌的样子，好像你直接突突突一波把这关羽给带啊，一波把这辽神给带走了，你看这边关羽带走辽神表示很轻松，然后这边也是接着顶着压力怒带着颜良走，然后颜良表示一个大嘴炮，你杀这个两条命的真的有用吗？但是你杀我们也有用吗？啊，你干什么都没用，我们表示直接挂起一个 AK， 然后连拿这些牌把这袁绍一波就这一波就这一波把他给砸死，然后袁绍也是你敢砸死我，我果然就把你砸死了。好的啊，这个劳动节的打工专辑啊，那就放在这儿啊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啊，也是祝大家劳动节快乐，然后这边五一该出去玩这就出去玩啊，不要宅在家里打三国杀什么的。好的啊，谢谢大家收看啊。